一直觉得豆腐应该是最简单和最实惠的菜式了。今天在楼下菜市场买了2块钱的豆腐，被我全部消灭了，所以现在就来分享给你们啦。7秒汤制的豆腐还带有一层被煎得酥脆的外壳，有时一个简单的菜式就可以俘获挑剔的味蕾哦。抖音